好的，马上进入 PK 会外赛。我又来了，恭喜2位选手参加待定会外赛，请你们在限时2分钟内到全联生鲜区看好 PK 食材，设计出一道能够击败你身旁这位并肩作战的队友，并且获得晋级门票的料理。从伙伴变成敌人，谁将永远离开这个舞台？期待你们的表现。他们挑完之后呢，会被各自关到一个小房间，也不可以跟人家讨论，就必须要自己花1个小时，然后把想要做的料理想出来，然后等一下我们就会直接在这个舞台上，瞬间又变成了敌人啦。你之前把博翔当哥哥，但博翔根本没把你当妹妹。10、9、8、7、6、5、4、3、2、1，好了。2位挑选好了食材之后，先把他们锁进小房间，1个小时之后上台 PK， 加油！第一组的 PK 会外赛，天蝎女佩瑜对上金牛男博翔，一样也是30分钟，计时开始。看得出来他做什么吗？好像是沙拉类的东西，应该是水果沙拉吧？水果沙拉。因为今天就是比较小吃油腻一点，就做一个清爽一点的东西。哦。因为我觉得酸酸甜甜的，有恋爱的滋味。那是你对抗的那一组。对啊，就是他让我很羡慕。你可以升华这段感情啊，没关系。真的。你的那个沙拉酱是用什么？我用柠檬油醋，因为酸酸的，就是可是我会以柠檬皮下去，先去炒个糖浆，以后再去做。我其实比较厉害的是就是冷前菜。哦，冷前菜。嗯。那佩玉呢？我要做的是金沙虾虾。菇类的口感，你觉得会搭配金沙吗？对，我刚才在想这个问题。哦，干一点，我会把它先把水分逼出来。然后炒干，但是主要是虾子，因为菇类的那种口感是有一点嚼劲，然后水分多的那种，想到加金沙的酱料或是上面的 coating， 有一点难想象到底是 what flavor。我会先分开炒出它们的香气，之后再用金沙让它们当做像一个桥梁这样连在一起，成为一道菜。我自己很喜欢，然后也是我平常在家里会做的菜哦。那我想说就是好好享受这一次的做菜。这道菜有加一点点同袍的情愫在里面吗？佩玉的情愫，我们现在应该没有什么情愫可言。没错，此时此刻零情愫，我只想把它杀掉。刚刚呢，我想说佩玉这个。我想说他是不是要借酒消愁？因为这个有气泡，所以你原本要选的是就是啤酒吗？对，对，你在嘴硬啊。海底啊，有酒酿的酒，这是海底还有酒，啤酒呢？啤酒，我跟你讲，有哪啤酒？啤酒，没有，我拿错了，他以为是料理米酒，他拿到台湾啤酒。但是啤酒跟虾子啊这些咸淡的都很配啊，反而更配。对，因为它有一种 beer 的香气，是比较有一点 acidic， 有一点酸度的，所以哇哦。因为它有啤酒花的香气在里面，所以会增加另外一个香气在里面。其实也没有不好。露露，我觉得佩瑜做的这个小的 accident， 其实是在观众在家里可以学到的，因为也许你传统的做法就是用料酒，但是你很容易的可以转变，就是我用啤酒或是白酒或是红酒，经常吃的那个味道可以稍微很容易的转变一下，尝一些新的东西，所以家里人可以做做看。是。先把虾子跟香菇煎香，那我会先煎虾子。然后再煎香菇，然后不换锅，留那个虾子的，对，留虾子的香气，其实金虾我比较怕的是佩玉，你这样做法，你会不会担心它的熟度过熟？所以我一开始煎虾子的时候没有把它煎到全熟，就一点点上色而已。通常大家就是高温过油之后，直接 coating 它那个金沙酱。
那熟度会刚好。但因为我刚刚看你炒的时间有点火候是不太够。不太够吗？我看了，我觉得，对。那请问我等一下可以用什么方式？我没办法给你问，没关系。作弊。Oh no！ 7、6、 5、 4、3、2、1，请停手，辛苦啦。恋爱的滋味，原本想要有主餐，然后用猪肉，只是把它拉掉，然后就是换成南瓜，就是台湾南瓜也蛮厉害的，加了柳丁的甜，加个柠檬皮的香，那里面的油醋是柠檬汁，我加一点糖跟蜂蜜去让它有酸酸甜甜的，就也比较开胃，吃它下一道会更好。我觉得博翔做出来的这个水果沙拉，感觉有一点油，然后就是最后是苦味跟油比较多一点。因为你的酸跟橄榄油没有乳化到，所以油味会再重一点，所以你应该再加一点点酸在里面，会比较好一点。OK。水果沙拉是很难讨好别人的，因为它并不是一个技术含量太高的东西。然后我觉得你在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下选择这样一个东西，那我只能怎么说呢？就是认定你有想要放水给佩瑜的感觉。真的是这样子哦，我是有这样的感觉。我做的这一道呢是金沙虾，还有菇菇。想象的画面呢是在我补习回家、放学回家的时候，妈妈为我做的菜，是妈妈教我煮菜的，然后让我有点像启蒙，开启了做菜这件事情。佩瑜这边呢，我觉得有一点可惜。虽然这道菜我觉得我有感动到，因为你有讲到它的故事的点，但是呢，我觉得你没有把它再去做一个升级。其实这道菜你只要把这个咸鸭蛋的蛋白稍微切碎了，放在上面，那个口感是可以找回来的。对，其实有一点可惜，但是我觉得这道料理是让我感受到了我们讲的叫初心。就是为什么你会开始做菜这件事情很重要。波翔，我希望你也要想一想这个事情，为什么你会开始做菜？我觉得这个对你们两个今天呈现出来的东西是一个很值得思考的问题。2道菜有完全不同的风格，但是不知道老师们会喜欢什么样子的料理。好，阿姨们，你们有选好了吗？这边的阿姨大部分都喜欢佩瑜，妈妈们的选择是佩瑜，佩瑜获得第1票。好，那笑天哥，我这边是投给佩瑜，恭喜佩瑜获得2票。Jason， 我投的票是佩瑜，佩瑜已经获得3票了。其实我蛮认同笑天哥，我觉得博翔你有点放水，有点不太尊重佩瑜，所以我把票投给佩瑜。佩瑜4票，爱讲喽。博翔，谢谢爱讲。我可以跟那个博翔讲2句吗？我觉得烹调这条路没有对错，但是我觉得你现在更要想的是，你要回到最基本的一个点。其实淘汰你这个好像是有一点是你自己找的，我是这么觉得。对啊，那不管你是风度也好，或者是说你的计算错误也好，那我们对你还是有很多期待的。谢谢。谢谢老师们，也谢谢阿姨们。那这个阶段呢，我们就先恭喜佩瑜晋级。观众也都有眼睛，会知道以厨艺的实力来说，我就是没有他那么好。但是我很谢谢他，他教了我很多。
其实我刚才也是很认真在做任何一道菜，真的或许比较起来，水果这个东西是他们会觉得不 OK。你做一个简单的东西，虽然大家可能不会感受到，但是你的失误是延续的，从一开始的失误到做油醋的失误，所以表示你的参赛的稳定度并没有那么高。